家好，我叫米娅，今天4岁了。今天是最开心的一天，送给妈妈一个美丽的小花，看好看吧？妈妈很高兴。妈妈说：“谢谢王婉瑜宝贝，要不要再生一个宝贝呀？”我立马哭起来，因为我不喜欢妈妈肚子被划掉，因为很可惜，我不想要让妈妈肚子变大，因为变大小宝宝很难出来。所以我觉得拔掉肚子很疼很疼很疼，这样子我会很难过。听妈妈说有我和爸爸在就不会觉得疼了。妈妈 I love you。